想不到吧？我又趁上班的空隙来跟大家聊天啦。我是欣姐姐。那今天呢，其实我要跟大家介绍的是一个非常非常厉害的 APP， 就是几乎我认识的乐手啦、歌手啦，他们都在用。那可能他们不是用这个，可是都会是类似的。所以到底是什么 APP 呢 ？Let's go。OK， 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就是我用的这个 APP， 叫做 Fourscore。 然后有些人呢，他们也会用这个叫 OnSong， 其实两个都一模一样的啦。 OK， 我们就来看一下，进去之后呢，你会看到所有的这些歌词我都已经放进去里面了，它是跟着英文字母的排列，点进去之后呢，就会看到歌词，然后当然可以放大放小啦。它有趣的一点呢，就是你可以标注，像现在我就是在打这个Original key， 原调本来是 D， 让我自己知道，然后可能我就手写一些东西，像自己的调啦，又或者是你可以手写一些其他东西，像有时候啊，我的歌词其实是有些地方是错的，然后我就用这个手写这个功能呢，就可能删掉。然后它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可以让你安排自己的 set list， 我可能有一些指定的歌曲，就可以把它 OK 在这里呢，可能我命名它叫 performance， 然后在这个 performance 里面呢，我就可以把今天所要唱的歌曲都加进去。那等一下呢，当我在唱的时候就很方便，歌词就会按次序放出来。如果你的次序调错了其实也没关系，这里呢你可以看到，哎，其实我们也是可以就是把那些歌曲的排列再重新整理一次啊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它这里呢，其实还有这个metronome 的这个功能，可以自己设定一下你要多快多慢，可以让你听的或者眼见的都 OK。 歌词的格式呢，它有很多格式啦，像 PDF、像常见的 Doc、 JPEG， 这些其实都没有问题，都 OK 的。然后我是连接到我的 Dropbox、再把它所有的这些歌词再放进去，所以其实它真的是非常非常方便，非常的好用。看吧，是不是很厉害？那其实呢，刚才我给你们看的是歌手的用法，当然其实乐手呢，他们也有自己的用法，可能就下一次我可以找乐手朋友们跟大家讲解更多。好的，喜欢的话那当然就赶快去下载咯，需要还一点钱，可是我觉得这个钱是值得花的。最后当然是可以到 IG 来找我，我是欣姐姐，然后我每个星期五都会在这里为大家分享更多的歌唱技巧啦，还有歌手应该注意的一些事项或分析歌手的唱法。所以如果你们喜欢唱歌的话，记得每个星期五我们不见不散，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留言分享，下次见，拜。